日本可能不是全世界最便宜的旅游国家，但如果把交通、住宿、服务和风景全部算进去，它可能是世界上最划算的旅游国家之一。这是我们一家6口8天7夜租到一辆7人座，包含全险，竟然只要台币1万出头。原本以为第一天只是从大阪一路赶到4国，没想到光是在路上就穿越2座壮观的跨海大桥，最后还搭船直接闯进了海流。亲眼看到被称为4大漩涡之一的名门漩涡，这才发现日本真正划算的不是价格，而是花的不算多，看到的却是远远超过期待。影片开始先从租车说起，跟大家分享一个小观念：日本越是热门的观光城市，租车公司越多，竞争就越激烈，反而更容易找到好价格。这次我们选的是有中文服务的 Kobe Rent a Car， 不是打篮球的那个 Kobe 啦。8天7夜包含全险，车型是 Toyota Noah。不过租车时一定要确认保险有没有包含底盘和玻璃。很多人以为保了全险，最后才发现这2项还是要自己赔。这次拿到的车只跑了1万公里左右，车况很好，整趟也开得很满意。这里不是要特别推荐，只是要把优缺点说清楚。儿童安全座椅租金偏高，ETC 卡1天也要660日元，但有全中文服务，还提供免费饮用水和冰淇淋，整体体验还是不错。因为抵达时间已经很晚了，第一晚就住在关西机场附近。饭店虽然有点老，但干净也睡得舒服。3间双人房总共4200多元，平均1天大概是1400多的台币，而且还附早餐。早餐虽然不算豪华，但味道不错。带着长辈和小孩能够简单吃饱，好好休息，就能轻松开启这趟旅程啦。我们现在在五指海上散步道。这座散步道呢，它是建在桥的底下，非常的有趣。那这座大桥呢，叫做明石海峡大桥，也是非常的厉害。等一下再仔细跟大家介绍。这个地方呢是散步道的展望台，其实大家上来这边呢，就会先来这里拍拍照，看一下周边的环境非常漂亮。那底下呢就是五指公园，五指公园里面呢也非常有看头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也可以下去走走。从这里开始呢，就正式进入散步道了。然后这边呢有一种看3D 电影的感觉，因为上面呢真的是有车子在走。所以车子经过的时候呢，整个铁桥会这样轰隆隆在震动，然后又有声音，所以声光效果非常的棒。我觉得这边有一种让你就是鸡皮疙瘩的感觉，因为它这个风在吹的时候，你会有一种冷冷的，然后怕怕的感觉。车子经过这个地还会震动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比一般的这种天空步道呢，还来得更有感觉一些。它这个门票我觉得很值得，因为我觉得来走这个，我们在所有的桥里面很少可以这样下来走的。哇，这边我蛮有震撼的感觉，这里有一种皮皮唰的感觉。而且我一直觉得还蛮晕的。我们在走的时候呢，因为我觉得地面没有到非常平，它都有一点坡度，所以你会觉得走一走好像有点不太平衡，要跌倒的感觉。可以看到步道围起来以外的地方呢，其实还是有路可以一直通往桥的另一头的。听说如果你是参加导览的话呢，是可以走这个路下去的。哇，那就可以更一览无遗，看到整面海哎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镜头一直在抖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一直在震动啊。真的，这里真的是，你看这样走，其实走起来会有那种心里惊惊的感觉。其实会有一直在地震的错觉。对，可是真的这样子特别有那种体验感。我觉得很值得来，因为这跟北投焚化炉的门票差不多，可是体验感是完全不同的。你看，真的是有车子在走的。这个小小条的呢，就是他们的见学步道，也就是导览用的啦。那我觉得呢，就是我们很少可以从这个角度去欣赏桥的构造。那它的很多的这种线条啊，加上光影的变化，我觉得喜欢摄影的人一定会很喜欢这个景点的。这里很漂亮，随处拍都很漂亮，哇，好喜欢这个景点哦。
们觉得很棒的是呢，这里有一个咖啡店，然后你可以享用这么棒的海景，它的套餐价格还很可爱，一个大概就是1000日币上下而已。我非常嫉妒这个地方，太舒服了。你们在干嘛？在写信。你要写给谁？我要写给未来的自己。真的吗？给林佳慧，我确定。你确定你同学的名字可以出现在这里面吗？我们现在下来五子公园来看明石海峡大桥，它曾经是全世界跨距最长的吊桥，但是前几年呢，它被土耳其所取代了。其实呢，长度就只差了一点点而已，但是，世界第一就是世界第一，没办法。好，那它施工期间的时候呢，其实呢有历经了一个很大的挑战，因为这个地方啊，它地处了地震带，所以当初设计的时候呢，就很强调耐震。那在施工期间的时候呢，它碰到了阪神大地震，非常的可怕。那它距离震央呢又只有4公里，可是竟然呢，整个桥的结构呢是完好无损的，只有桥座呢稍微的位移了1公尺。所以呢，这座桥呢后来啊，距离原本的设计呢就是长长了1公尺，就是还蛮有趣的一件事，所以它又被称为奇迹之桥。我跟你讲，阪神大地震8.5哦，超大的。我们921都还没有这么大。没错哦。所以它这个耐震程度真的非常的厉害。五子公园里面呢，其实有几个蛮不错的看点。那其中我们比较有兴趣的是这个，刚刚阿嬷来这边逛了一下，然后跟我们说，那里有国父纪念馆。这样讲也没错啊，因为这里呢是孙文纪念馆，它是从前在这里的华商啊，叫做吴景堂，他的私人别墅。那这个地方呢，他曾经招待过孙中山先生，所以呢叫做就是孙文纪念馆。后来他们就是把这个地方啊捐给日本政府之后设立了这个纪念馆，应该这样说才对。这是在日本唯一一个跟孙中山有关系的纪念馆。对，孙文纪念馆呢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名称叫做怡情阁。那本来看到这个名字的时候呢，我的联想说，会不会跟就是孙中山先生的情史有关系？那结果不是，我去查了资料，发现说是因为吴景堂先生呢，就是他是想要表现他对故乡的思念之情，所以才把这里取名叫做怡情阁的。这个景点呢，也是一个付费景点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走进去看看，里面有孙中山先生的手稿哦。这座桥的规模大到非常夸张，连地球是圆的都必须算进去。2座主塔底部相距1991公尺，到了将近300公尺高的塔顶，距离还会多出93毫米，不是施工误差，而是受地球曲率的影响哦。我们现在来到淡路花撒基基，然后如果你是查中文的话呢，它叫做淡路花战夫，它是兵库县立公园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它4季都有花，所以你就当做一个休息点啊，然后不管什么季节来呢，都可以赏到花。那这个地方很棒，是它入场不用钱，但是停车要钱。然后你可以走走逛逛啊，顺便看一下这个明石海峡，非常的舒服。真的我觉得这边好舒服，而且我们现在这个季节来，10月中来。哇，就是那种可以穿短袖，可是又是很舒服穿短袖感觉，不用带太多衣服。我们走到这里，发现一片很大片的花海，它是由红色跟紫色的鼠尾草交织而成的，很像一大片地毯。那我们现在来到淡路岛呢，就来讲一下淡路岛好了。它呢是濑户内海的最大岛，而且在从前呢，它有玉石国之称，就是说呢，它这边呢生产很多的粮食啊，像洋葱啊。和牛、海鲜都是这边非常有名的，所以有机会呢，一定要来品尝。那这边还有一个神话故事是这样子的：传说中呢，淡路岛呢是日本的起源，因为天神呢在把它的毛插入海水搅拌啊，然后拿起来之后，它的毛呢就是海水滴下来了，就形成了志宁岛，也就是淡路岛。所以淡路岛呢就被视为是日本国土的起源，岛上也可以找得到一些跟这段神话有相关的历史遗迹哦。
漩涡的游览船上面。那我们呢，就是行前查了一下 AI， 不管是哪一个软体，都告诉我们说，这个名门漩涡的游览船呢，是一定要达成，一定要体验一下的。那因为名门漩涡呢，据说是世界3大漩涡之一，世界级的哦，所以我觉得是来这边呢，一定要去尝试看看的景点之一。哦，天哪！我觉得它的动静特别大，特别的大声，这样子，有一种要光荣出海去干嘛的感觉，仪式感非常的足诶。下面有人在摇着那个旗帜啊，然后跟你挥手。天哪！我刚刚错过了。我想说3、2、1要干嘛？结果竟然是放水炮吗？对啊，没错，放水炮。太阳照射过去还有彩虹。哇，太有仪式感了。慢走不送。哦，这2个还在挥手。接近名门大桥了。那其实呢，漩涡就在名门大桥的正下方。那听说呢，它漩涡最大的时候呢，可以达到直径20公尺这么大，非常的壮观。最佳的观赏时机呢，其实是在涨退潮前后的1个小时这个之间。那大家要把握时间呢，搭乘观赏船去看一下。这里一路上的风景都还蛮漂亮的，然后看着船啊行过海，激起的浪花其实也很漂亮，而且整艘船呢，其实感觉也是整理的干干净净就是舒适。可是我们还没有到船舱里面去，因为实在太想要看漩涡了。今天人不太多，所以我觉得蛮舒服的。真的很明显呢。先跟大家讲一下票价资讯，这边成人的话是3000块1个人，3000块日币。那小孩的话呢是1500。等一下再跟大家说呢，这个票价我们的体验到底值不值得？那建议大家来之前呢，先上网预约，把资料先写好，因为我们来的时候呢，刚好船班只剩10分钟了，这时候写资料真的会有点赶，很紧张。我爸总是喜欢看这种大场面。哦，越靠近它这边海流越来越不一样了，你就会觉得好像真的有很多的东西在下面转的感觉。对啊，这边看起来那个洋流感觉是那种乱七八糟的感觉。名门漩涡船非常值得搭一次，因为这里能近距离看到世界级的巨大漩涡。船开到漩涡旁边时，海水就像被吸进去一样，非常震撼，这是岸上完全感受不到的魄力。不过一定要配合满潮或退潮的时间，才比较容易看到最壮观的景象。你看现在看过去，在那个桥下面啊，几乎都有那种白白的浪花的感觉，真的很明显哎。哇，来了，都是漩涡！哇，这个也是。你看这个漩涡好大哦。对啊，它其实是呢，不是只有一个漩涡，而是很多大大小小不同的漩涡呢散落在这个附近。我觉得呢，现在是因为啊，我们已经知道这些漩涡的位置，然后很安全的搭乘游览船在这边欣赏，有这种兴奋感。可是你如果是像以前呢，航海在这里的人呢，如果碰到这些东西呢，真的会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很危险。会害怕。对啊。那边好像比较大，我看到那个船要透去走那个地方哇，这个有大，这个有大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漩涡里面啊，真的感觉这个船啊有被在漩里面感觉。对。然后它其实有的呢是看起来很大，可是眼睛上啊就觉得说好像没有那么激烈在旋转，可是其实范围是很大，你可以看得出它的海流方向不一样。大家看一下那艘船啊，就感觉有跟这个漩涡在抵抗的感觉。那个名门大桥啊，其实也有观景台，我们可以由上呢往下去看那个漩涡。所以其实呢，看漩涡有2种方式，一个是搭乘游览船，我们可以很近的看到它；然后呢，另外一种呢，就是从上面的观景台往下看。那从上面的观景台呢，其实是可以比较看到它整
锅的，可是它是这样子扭过来扭过去，好像洗衣机哦。现在要回程了，来告诉大家到底值不值得。我们觉得非常的棒，因为从来呢都没有看过漩涡，而且还是这么大的漩涡，在台湾应该是没有办法看到。有我看过，在自己家里的浴缸自己弄，马桶也有。没错没错。3000日币换算下来大概是台币600块。那我猜我们这个时间来看呢，漩涡不是最大的，可是真的是很多很明显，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值得看。但是我觉得就是说，你眼睛一直盯着那个转的东西，一直盯着海浪，然后又走来走去拍照什么的，还是稍微会头晕。建议大家可以吃一下晕船药。你刚刚有吃？对，还是有点晕。我先吃了，我就是蛮容易晕的人，但是不会不舒服。听说濑户内海这一带的鲷鱼非常好吃，很有名。因为呢，这边就是漩涡特别多嘛，所以它需要比其他的鱼类更加激烈的运动，所以肉质呢是特别的紧实有弹性。漩涡之丘大明门桥纪念馆，它其实还蛮像一个休息站。那我们来到这边呢，有几个重点，就是它这边是观看大明门桥，然后还有名门漩涡的一个最佳制高点。然后呢，外面呢有一个很大颗的洋葱，我们去看一下。阿公阿妈现在正在拍照，刚刚阿公问阿妈说，你要不要戴一顶这个假发，然后就跟着拍照？这句话换我问你，我不要，戴一下，给你戴。你比较不要不要，好啦，这个地方视野真的非常的棒哎。不过我个人觉得这颗洋葱在这里真的是稍稍的有一点突兀，会吗？不然它就是好。那我们换个说法，它是就是世界上风景最漂亮的一颗洋葱了。不，大家都来这边拍照拍得很开心，我妈刚刚也很开心。这边视野真的我觉得很棒哎。然后我看船过去，现在那边真的是已经看不到漩涡，所以我在那边看一看，我可以确定我等一下不用到桥上去看那个往下看了。对，应观众要求看一下你的新发型，来。什么时候有要求？有，不信你等一下看留言你就知道了。戴起来。应该跟我本来的头发还蛮像的，我只要绑起来染个颜色就。其实好像没有违和感，差别。而且现在还有2种层次哦。好烦哦你。不错。我们在前面有讲到说，这边就是盛产洋葱，所以这边呢，你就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洋葱产品，根本就是洋葱主题馆嘛。我们到日本很喜欢逛伴手礼店，他们每一个地方呢，都会想办法做出他们自己的吉祥物，像这里就有这个柑橘，还不同的表情，很可爱。哇，这个眼神跟你平常还蛮像的，哎呦，两面的，哎，好想带回家哦。这个就是看到你有时候就会变这样子。你常常都是这样，可是两边好像都表情不太好。你的眼睛是这样，然后眉毛是这个，这是你平常的眼睛，你转过去，那你平常对我的眉毛又是另外这一种。你看，好大的洋葱饼干哦，这就是我们刚在外面看到的那颗洋葱啊。这个咖喱非常的有趣，上面那一整颗不知道是马铃薯还是洋葱。然后你看哦，它就是旁边呢，洋葱呢又很像漩涡的形状，真的很符合他们主题耶。我们刚在船上啊看它的影片，说因为这个漩涡会把底下的海菜还有浮游生物都带上来，所以鲷鱼只要在海的浅层呢就可以吃得饱饱的了。你看这些就是他们头好壮壮的东西。这馆内的2楼呢有一些餐厅，那其实我们来淡路岛啊，就是应该要吃它的洋葱、鲷鱼，还有它的和牛。那可惜我们今天来的时间有点晚啊，上面其实都已经在休息了。对啊，不然我们本来想说，来这边就是把这些东西一次补齐这样子，很可惜啊。不然大家帮我们试试看好不好吃，或是我们等一下路上有碰到再吃吃看。原来我们常吃鱼板图案是漩涡的意思啊，好酷哦！我觉得他们这边儿童的设施啊都做得蛮好。你看他这个一过来，他把你的脸。每一个人都变成永泽了。对，你往那边看，你往那边看，好不好？哇，马上就变成这个洋葱的脸。
最近一直在研究欧洲的机票和旅游花费，回头捡这支去年10月拍的日本影片，才突然发现，日本不只是租车便宜，饭店价格也相对合理，很多景点甚至不用门票，就连搭乘这么大型的观光船，价格也还在可以轻松负担的范围，加上交通服务各项旅游设施都方便到不行。我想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来到日本之后，就会一来再来，最后再也走不出日本旅游的圈圈吧。好啦，我们现在来到饭店啊，这是东横印的德岛梅山站。然后我们现在订的这个是2张单人床，但是被我并起来。那我觉得这间就不用多说，因为它一定有早餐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现在新的啊，这边的都可以并起来，所以有小孩的会很方便。但是我刚刚一来我就先并好了，而且床头有 USB 插座。对，我觉得他们就很安心住。那基本上你看到了东横印啊，它的格局都长得一样。我们还蛮喜欢它床底下呢是空的，所以有没有藏污纳垢呢？是一目了然的。东横印的住宿呢是都有附早餐的，而且早餐都还不错。明天也是简单开箱一下给大家看。然后呢，这个房间的价钱我觉得也还蛮 OK。我们6个人是订2间同样的这个房型，大概是3100台币出头。我跟你讲，他们啊，你就订大人的，然后12岁小孩就直接来住，因为他小孩就是不计入。好啦，他们的厕所基本上是非常的小，可是就是我觉得算很整洁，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了。好啦，就跟大家讲一下，大概是这样子，就是我们顺路这样子。那我们明天会去德岛的三好市、大部尾、小部尾，然后还有竹谷溪。我们早餐现在告一段落了。东横印的早餐呢，那味道都还蛮不错的，只是说种类没有到非常的丰富，但简简单单，我觉得很够吃。然后它的菜色呢，还是稍微换一下，还不错。我觉得他们做的品质不错，那就看那一间煮的怎么样。这一间我觉得手艺不错。这次短暂走访断路岛，才发现这里真的很值得多来几趟。除了2座壮观的大桥，岛上还有许多值得参观也很好玩的地方。只是这次我们走的比较随性，还有好多地方都没有机会探访。接下来就要正式前往4国，展开以德岛为主的旅程。我们下集见啦！